嬉笑怒骂中解读历史，是非成败间感叹英雄。请听汉朝那些事儿。刘邦刚刚办完母亲的丧事，就传来了陈胜兵败被杀的消息。他的身子被震得一颤，这个噩耗无异于晴天霹雳。在刘邦的心里，他对第一个举大旗拉大皮的陈胜是既敬又佩。同样是地地道道农民出身的陈胜，敢冒天下之大不韪，怒而揭竿而起。比起自己明哲保身，率领逃兵躲在大泽的深山里的懦夫行为，他陈胜太勇敢了，太伟大了。刘邦本来想等自己办完丧事守完孝，就举兵追随陈王去干大事业，可是呢，突如其来的变故打了他一个措手不及。他还来不及有所反应，秦朝的大军已经向他开过来了。原因很简单，他杀了沛县的县令，自立为县令，是个典型的反动派。泗水的郡守亲率秦军来围剿他，此时陈胜的义军差不多被张邯灭得不成样子了。这个郡守需要浑水摸鱼，趁机捞点功劳，好为他的仕途铺路。面对着气势汹汹的秦军，刘邦知道此时如果还不反击，只怕永远都没有反击的机会了。于是专门派土狗的樊哙率军迎敌。樊哙有了第一次表现自己的机会，他自然不会错过，直杀的秦军是落花流水，狼狈而逃。樊哙平常没什么本事，但是土狗的本领却是一流的。土狗就是杀狗，于是追赶敌人到了薛城，把包括郡守在内的秦军都像狗一样给屠杀了，出师大捷。刘邦还来不及品一品胜利的美酒呢，就尝到了背叛的滋味。留守在丰邑的守将雍齿不失时机地在他背后放了一把火，差点让刘邦葬身火海。这个雍齿为什么在他背后放火呢？原来雍齿当年曾经和刘邦争过寡妇。前边已经说过了，刘邦当年在这个寡妇的酒店里边来了个英雄救美，最终赢得王寡妇美人是以身相报。而英雄救美中的另一个主角就是雍齿。刘邦起义之后，雍齿也带了几个人来投奔。刘邦当时正值用人之际，自然是来者不拒了。但这雍齿却是个睚眦必报的人，当年的仇恨他是一点一滴都记在心里边呢，一直都没忘。这时候魏相周氏以封侯为诱饵来诱降他，他自然就顺势倒向了朝廷。刘邦刚刚起义不久，人不多兵不壮，现在后院又起火了，已经陷入了进退两难的境地。正在他焦头烂额之际呢，刘邦却幸运地遇到了一个人。这个人他无异于是雪中送炭般的出现，使得这只微弱的革命之火不至于熄灭了。这人谁呀？这个人就是日后被称为关中三杰之一的张良。张良字子房，与刘邦手下形形色色的涉及各行各业的将领谋士相比，他是个例外。
张良的祖父张开帝作为宰相，为三代韩王效力。张良的父亲张平最先侍奉韩末之王惠王的名臣，韩惠王去世之后，公子韩安继位做了国君，张平依然尽力辅助国君，但这个韩安却是一个扶不起来的阿斗。张平最终为抗秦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，他是劳累过度死的。张平死了之后，公元前230年，韩也随之灭亡了，国破家亡。从此之后，张良这个只有十几岁的少年就开始隐姓埋名，他白天读书，晚上练剑，期待着能够报仇雪恨。后来经过他不懈的努力，终于找到了一个杀手组织，沧海帮。要单以时间来看呢，这个沧海帮可能是中国乃至世界上最早出现的恐怖组织了。至于后来的什么丐帮、华山派之类的帮派，那估计都是从这儿演变而来的。张良直接找到沧海帮的帮主沧海先生，送上了不菲的礼金，要求也很简单，帮他杀一个人。这个人的名字叫嬴政，秦朝的开国皇帝，秦始皇。这个沧海帮本来都是由反秦人士组成的，他们当中的人大多都和张良一样，都跟秦朝或多或少有着国恨家仇，有着个人恩怨。因此沧海是连考虑都没考虑一下，就直接对张良说了，这笔生意我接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机会来了。前边我们已经说过了，秦始皇自从当上皇帝以后，空闲多了，他就喜欢上了出巡。皇帝出巡是看望天下百姓，其实呢，他就是为了游山玩水。公元前223年春天，秦始皇开始了第二次大规模的东巡。那收人钱财替人消灾呀，沧海收了钱，那就得替张良去刺杀秦始皇。他就开始暗暗地策划刺杀秦始皇的行动。首先得去踩点啊。沧海详细研究了秦始皇此次东巡可能经过的路线，设计好了暗杀的地点。阳武县内有一路段是行事的最佳境地，这个地方是一条原始通道，两岸夹山，树茂林盛，藏身和逃跑都很容易，是一个绝佳的行刺地点。沧海把行刺地点选在了这儿，充分说明他具有职业杀手的敏锐眼光。第二就是人选，沧海从他的帮里边选择了一个大力士作为这次任务的执行者，这个人姓郑，叫郑敢，是燕国的一个壮士，也是一个不折不扣的职业杀手。据说此人力大如牛，几百斤重的东西在他提起来是毫不费劲儿。沧海也是料事如神呐，秦始皇的巡游队伍果然要经过他精心挑选的地段。郑敢潜伏在那路段的丛林里边，三天三夜之后，秦始皇的车队如期而至。郑敢知道成败在此一举，他不由得屏住呼吸，手持那根重达100多斤的大铁锤，瞅准了秦始皇的坐辇，等到距离最近，角度最好，那才是最佳的出手时机。郑敢果然不愧为职业杀手，他的出手是一点声音都没有，
毫无声响，却又是那么的漂亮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铁锤划出了一道完美的弧线，是直奔目标。可是呢，就在这个时候，秦始皇所乘坐的辇车突然碰到了一块石头，车轮子歪了一下，就这么稍稍的一偏，正赶的大铁锤就和车里边的秦始皇擦身而过。这次的刺杀行动就这样极有戏剧性的失败了。有的机会只有一次，失去了就不可能再重来了。面对秦始皇下令重赏捉拿凶手，张良只有一条路可走了，隐姓埋名躲起来。大隐隐于市，小隐隐于野。当时的张良隐身到了下邳，在这里一隐就是十年。而就在下邳，他遇到了一位奇能异士之辈。这也算是一个小插曲，但是对张良来说极其重要。这里简单的说一下。一天，张良满怀心事地走到一座桥上，正在他摇头摆尾地长叹唏嘘的时候，一个童颜鹤发的老头走到他身前了。他故意地把自己脚下的一双鞋子丢到桥下，然后用命令的口气对张良喊：给我捡回来。我跟你素不相识的，凭什么给你捡鞋呀？张良这句话没说出来，他是在心里边嘀咕的。但嘀咕归嘀咕啊，但一看那老头满头白发，心里边就生起了恻隐之心了，就去帮他捡鞋子。好不容易把鞋子给捡来了，那老人非但没有感谢他，接下来的话更是得寸进尺：给我穿上。又几乎是命令的口气。俺爹还没有这么温顺的伺候过呢，我这得伺候你，凭什么呀？张良一想到他爹，眼睛又变红了。是啊，我没爹了，我无依无靠，我这么可怜。可这一个老人家无依无靠，那不是更可怜吗？于是他就蹲下身子，真的又给老人穿上了。这时候，老人给张良说了一句很含蓄的话：五天以后，天亮时分来这里，我送一件神秘礼物给你。张良当时压根儿就没想过要什么回报，但好奇心让他五天之后真的来赴约了。没错，谁都有好奇心，张良也同样。不过张良怎么也想不到，这个约会竟然赴了三次才成功。当时的情景就是这样，张良到桥上的时候，那老人早已经守候在那儿了。老人抛出一句话来：五天之后再来会我。说着就拂袖而去了。张良的第一次约会就这样以失败告终。等第二个五天到来的时候，这一次张良吸取了教训，天才刚刚亮，他就急匆匆地赶到桥头来了。但是当他睁着朦胧睡眼，看见老人又早已在桥上等他的时候，不由得是面红耳赤，那个害臊啊。这回老人依然是抛下一句话：再过五天来见我。说完老头又拂袖而去了。张良的第二次约会也同样以失败告终。张良的第三次约会终于成功了。这一次，张良干脆直接卷起铺盖，铺到桥上去睡了。这一下，老人没辙了，
交给他一个包袱就走了。据说这个包袱里边藏着姜子牙姜太公当年留下来的太公兵法。有了这本书，张良等于得到了姜太公兵法战略真传，多年潜心学习之后，已经具备了运筹帷幄的万千韬略。此时张良和刘邦一见面，双方大有相见恨晚之意。直到现在，咱们依然搞不明白，刘邦是怎么一见面就把张良给整得服服帖帖的呢？但是我知道，良禽择木而栖，良臣择主而事。张良当时遇到刘邦这一幕，就好比姜子牙遇到周文王一样，良臣和明君一见倾心。张良不需要借别人的慧眼，以自己的肉眼看清眼前这位一脸龙相之人，却有不凡之气。那刘邦遇到了张良，还有一个重要的人物是不是也该出场了呢？没错，项羽同志该登场了。先介绍一下他的家族。项姓在中国是一个特别的姓，项家人世世代代都是楚国的贵族，为楚国的复兴和繁荣立下了汗马功劳，因为功勋卓越，被楚王赐为姓项。项家也不负君王厚爱，几乎每一代都有名将出来。到项梁的父亲项燕时，因为当时秦国强楚国弱，项燕成了保卫楚国的守护神。但项燕一己之力不可能阻挡得了强大的秦军前进的步伐，最终项燕为国捐躯了，而楚国也随之灭亡了。项梁为了逃避秦军的斩尽杀绝政策，不得不隐遁他乡。而项羽自幼丧父，十来岁的时候就被叔父项梁领养了。项羽字吉，从小就力大过人，常常有举鼎过头的惊人之举。那个鼎大家都知道，三条腿一般都是铜的或者是铁的，非常非常的重。而项羽呢，经常就把很重的鼎举过头来。这项羽还长着一双重瞳子眼。重瞳子是什么呀？就是呢，他有两个眼仁，据说呀是帝王才有的眼睛，眉宇之间有一股英豪之气。为了培养这个接班人，项梁几乎倾尽自己所有的精力。首先教项羽识字儿，光阴荏苒，三年下来，先生发话了，还是让他学剑吧。项梁看着先生愤愤而去，那个揪心呐，心疼啊，那白花花的银子就这样浪费了。其次教项羽练剑，光阴荏苒，又是三年下来，先生发话了，还是让他学点其他的吧。是文也学不好，武也学不好，项梁就有些生气了，将来光复楚国还怎么指望这小子呀？这时候项羽说话了，学书不过记个姓名，学剑也不过抵挡一个人，这些有什么了不起？我要学的是抵挡万人之术。这小子志气倒不小啊，而兵法正是项梁的长项。当年他在父亲项燕的耳濡目染之下，自然学了不少用兵之道，最后没辙了，他亲自教项羽兵法。可是呢，
项羽是个浅尝辄止的人，不到一年就对兵法到了深恶痛绝的地步，一谈到兵法就大喊头疼。用现在的话来说呢，项羽每学一样东西都是半桶水。当然，半桶水虽然没有一桶水那样的高度和深度，但半桶水的好处就是让自己将来有领悟和提升的广大空间。他每样都懂一点，他呢，自己就变成了一个全能选手了。这对于只精通一门的人来说，反而具有更广泛的优势。当然了，话虽这么说，那个时候的项梁为此却没少生闷气，大有恨铁不成钢之态势。